谁决定黑夜或白天？是谁是谁是谁决定东边西边？谁决定我们的恋情到底可不可能改变？是谁决定冬天或春天？是谁是谁是谁决定年老年轻？是谁决定短暂永远到底可不可能改变？再次望着那旧日的背影，却只能朝着石头的眼睛。再次默默的给予给星星，却还是得不到反应。你就还是一片蓝蓝的天，你就是匆匆忙忙的时间，这世界所有的情景，难道真的不能够改变？我只希望再回到昨天，寻回那份失落的感情。我希望就这么为什么不能够实现？是谁决定？